所谓地狱景象，乌克兰算不算？应该已经算地狱景象了吧？打了3年多的战争，现在到底怎么结束？《纽约时报》说呢，美国可能把核武交还给乌克兰，这是拜登可能会干的事吗？不知道，但普京正式回应了，如果乌克兰取得核武的话，俄国将动用所有可用的武器对准乌国。那所有可能武器，当然是不是也包含核武呢？他再放狠话说，也不排除用新飞弹去攻乌克兰的决策中枢，也就是基辅喽。11月21号从西南部已经先打了一个新型的高超音速中程导弹飞弹针数去打乌克兰的中部偏东的大城第聂伯罗。那现在还要选择几个攻击目标啊？现在这个报道里面说不排除，谁也拦不了吗？新型飞弹打击乌克兰首都基辅的决策中枢，过去看起来还没有要让泽伦斯基到这个无路可走。如果直接这样的飞弹打下去，战争会是怎么样结束呢？乌克兰现在被说，这是能源部长宣布的，整个国家都在全境的空袭警报，因为能源设施受到的大规模的攻击，破坏力非常的严重，紧急实施了断电措施。冬天好冷。俄罗斯发动的联合攻击里发射了100架的攻击无人机，90多枚的飞弹。泽伦斯基说，他的攻击目标俄罗斯是针对能源设施，这些各种的飞弹叫做如入无人之境吗？除了这个飞空中的攻击，俄军也有7天在陆地上夺取了乌克兰的领土，是被说是本周来最快最多的233平方公里，那么创下了一个纪录。但这个纪录会是停在这里吗？变成未来的和谈的标的？经济学人说，乌军阵亡的数字到现在为止估算下来，大概有6到10万人。40万是重伤，无法再战。那平民老百姓呢，更不用讲了。所以美军援助乌克兰这件事情，拜登强调他会在任内想办法多给发完但是如果这样的做法算一算，50几天恐怕来不及。如果要赶在他卸任之前，把现在答应要给的武器经费都给的话，一天至少要送出价值超过1.1亿美元的武器。匿名的美国国会议员说根本不可能，而川普直接认为呢，表明呢他会结束俄乌战争那拜登政府担心新政府会选择扣留武器，会逼基辅上谈判桌。其实他不会再提供乌克兰武器，也已经是大家所知道的公开的事实。川普宣誓不下多少次了，所以泽伦斯基在这个报道说，本来他是预估贺锦丽会赢的嘛，所以呢现在怎么办 ？B 计划准备上场。除了更换他的驻美大使之外，乌克兰的总统办公室还在寻求找到管道川普团队有没有办法沟通呢？现在看起来很难准俄乌冲突问题特使凯洛格，这是川普即将派人的，他就说了，这个俄罗斯的乌克兰的美国优先才是会是乌克兰的方针。乌克兰的外交人士说，拜登是可预测的，但是川普呢，没有人知道。其实他已经宣布了够多事情，接下来会下到多大的狠手，完全弃守，这也是必然可以想象的方向。但是呢，俄罗斯网友很震惊的是，乌克兰议员自己爆出来的几大的重大的案子，包括了有几件事情，高层内斗，包括了现在正在进攻的这些军事防御工程呢，进度迟缓之外。出现了防线上的数十公里的空档，直接空下来了。还有10万枚劣质的迫击炮，通通前阵子还有哑弹现在迫击炮也通通都不合格，让整个官兵这个防线都出现了重大的漏洞，甚至士兵的生命安全也被威胁。而乌克兰现在直接担心外援不够吗？泽伦斯基第一次就快战争要结束这个时候，他说宣布要征暂时的加税，战争税。从目前的1.5%要升到5个百分比，尤其是要对数以万计的私人企业征收暂时税。哇，不知道现在还有多少企业在内部还可以这样正常的运作跟收税？那这样的收税的做法，到底大家是乐意的吗？而俄罗斯被说现在也陷入了经济难题。它虽然被制裁围堵了很久一直都说其实国内的 GDP 各方面表现并没有影响到太大，但最近以来反而是俄国的卢布崩跌，那么股汇市引起了
国际整个高度的关注，甚至使得俄国央行出面去干预，明年之前禁止民众换汇，代表什么？当然，普京赶快去安抚民众，说不要惊慌。但是为什么会这样做呢？为什么发生这个事呢？这个被说呢，来自于境内的银行受到美国长期制裁之后所产生的外汇短缺。那尤其战争长期已经发生3年了，更是恶化了经济信心崩跌的结果，才会让卢布长期超发，再也没有办法支撑货币的运行吗？那么当然表示俄罗斯也希望战争赶快结束嘛。杨老师，先来看看最新俄乌的情况。俄乌战争我们都知道是俄罗斯攻打乌克兰，但是大家也了解，这是拜登的战争。美国促使这个战争的爆发，美国也拒绝这个战争在初期的时候和谈结束，持续的在支持他。而拜登也看到，拜登今天的落选其实也跟俄乌战争有关。他当然到后期的时候，自己本身过于老态，所以呢也就退选。我觉得其实现在拜登在做的事情那新总统都出来了，而且他是支持要战争停火停战，他任命一个特使都是这样的一个态度。结果拜登可以让乌克兰使用长程的战术飞弹，1次2次，要英国也支持，然后呢又提供军事上的援助，同时呢要求乌克兰要降低征兵的年龄到18岁。18岁，我一听我就觉得我们台湾更厉害，我们台湾高中生还要签这个就是服勤的意愿书啊，那家长看到了多紧张。但是拜登他其实已经造成乌克兰人的这种死亡逃难，然后呢整个欧洲的经济，欧洲的安全。现在呢，他要留住他的名声，因为他觉得他要留住的一个是，他是去，基本上他是去停止，要去防止俄罗斯军事侵略的，然后呢，你看到了这个拜登呢，做的这个作为，所以我觉得其实基本上，拜登现在的这个作为让我们感受到，其实这个政治领袖的个人是有问题的。欧洲整个过去19世纪到20世纪的时候呢，我们看到他要不然就是战争再去做边界疆界的重组。19世纪战争好多拿破仑战争、普法战争、普奥战争、鄂图战争、克里米亚战争，是20世纪1次大战、2次大战、冷战，然后呢，巴斯尼亚的战争，对不对？南斯拉夫战争。所以呢，你就看到这一次战争的重组，一定在整个乌东地区，它可能会变成长久的占领，或者是非军事化。第二种就是用大国的协调，也就是美俄过去所有的欧洲的疆界，通通都是欧洲的大国来去做协调，小国根本就只是战争的代理者，发生的这种场域而已。现在的俄乌战争就是如此。乌东它到底要怎么样的一个处理？能不能够加入到乌克兰？我觉得这都是对乌克兰一个很大的这个问题。然后呢，泽连斯基他面临到的是，如果今天乌东长久的被非军事化，或者是被俄罗斯占领，那他不等于是割地，没有办法维持乌克兰的主权吗？乌克兰不可能回到以前战争发生之前的乌克兰。这是欧洲历史上我们看到战争结束之后，战争重组以及大国协调一定的结果。好，第二个呢，那乌克兰能不能够加入北约？这也不可能，至少拜登不可能川普不可能同意。为什么？否则战争是永远没有办法停火停战的。所以这是不是地狱景象呢？小舰长，当俄罗斯加大攻击力道，这个主要的能源设施通通被炸啦，那陆军在挺进的进度里越来越快啊，这代表着俄罗斯的没有要松手的更强烈的意志。简单来讲，俄罗斯就想要在明年
春天之前把整个战事告一段落。那当然了，那拜登在这里也是尽管的恶搞。那除了我们刚刚讲说有关于核武的部分啊，那其实呢，美国也正在即将决定啊，是不是向乌克兰提供 JASSM 的这个巡航飞弹。那这个飞弹呢，也就是我们一般所看到的 AGM-158的这个联合空对面遥攻飞弹，它的射程到底是多少？它的射程其实是1000公里，不跟以前我们所看到的这个有关于美国陆军的这个战术飞弹300公里，跟暴风之影250公里有很大的差别。那而且它是直接可以由 F-16加挂的 ，F-16现在乌克兰就是直接有。那如果我们来看哦，从乌克兰的边界一直往外延伸1000公里，到底是长什么样子？它已经可以打到这个莫斯科的近郊了。这个也就是莫斯科为什么他一直希望乌克兰不要加入北约，不成为让乌克兰成为北约跟俄罗斯中间的一个缓冲区最重要的原因啊。那现在呢，我们之前看到有关于真果树飞弹啊，那真果树飞弹呢，它如果说我们这样看，它打到无论是伦敦啊，或者是打到巴黎，也就是20分钟，就只有短短的20分钟。但是现在我们讲到的这一些国家，他们除了我们讲的洲际弹道飞弹之外，它有这种短程的飞弹吗？它没有。但是呢，这个俄罗斯它的这工具箱里面各种飞弹可多了。那也就是我们在这边看，它有短程的，然后它还有巡弋飞弹，然后到最下面真果树的部分。这就证明了川普讲的另外一件事啊，也就是你的这些北约国家啊，你从来就不好好编你的国防预算。我们看，除了在俄罗斯跟白俄罗斯这边界的这些接壤的这些国家，他们多半都是编足了这个超过2%，其他的我们来看看法国，我们来看看那个西班牙，其实都没有。那结果美国自己超过2%，所以你说川普气不气啊？那他当然是觉得，既然要美军出动，那就要缴保护费啊。那另外啊，乌克兰自己到底贪腐到什么地步？这些弹药不是别的国家提供的，也不是那个美国给的，它是自己制造的，然后10万发失效。这个失效它到底是怎么样？因为我有在网络上看到一些它的失效的过程，其实有可能是不过火。这个不过火的排除非常的困难啊。那另外呢，我们刚刚讲到说有关于18岁的部分啊，那个我们来看啊，这个也就是他们现在乌克兰的人口金字塔，他们现在美军等于美国就是要把仅剩下的这一个凹洞的这一个稍微还有一点人气的18到25岁的这些人抽离之后，我们看2045年，乌克兰几乎快要没有什么男性了啊。那这个情况，那是不是应该要帮乌克兰留点火种？那真是拜托美国行好啊！真是蛮可怕的，而且很多妇孺都在海外流亡当中，都是难民。来看看我们。董哥在看到我们这个计划里头，拜登很清楚的意图，这一连串的做法都是不想让俄乌战争结束嘛？对啊，所以他在要卸任之前，赶快他怕川普把乌克兰的一些军演都把它停了，然后逼乌克兰上谈判桌嘛，所以他现在加码。那加码大家可以看到，他给他的那个 ATACMS 的飞弹，让他去打俄国本土。所以才引起了刚刚小店长所讲的，这个真果树的那个洲际飞弹打过来嘛，它这其实是一个联动的。那你看到这样的话，就知道，泽伦斯基自己也很清楚，拜登是挺我的，川普一定会牺牲我他非常清楚。其实大家如果还记得4年前川普要选的时候，他的对手是拜登，他一直逼泽伦斯基，就是拜登家族在你乌克兰做很多生意，你找检察官把他那些不法资料给我，我要来打他嘛。那泽伦斯基没有配合，没有配合，最后拜登赢了。你川普对泽伦斯基会有什么想法，你就知道了。所以川普所有的幕僚释放出来的信息都很清楚。川普说，如果那时候是我当总统，根本就不会有俄乌战争。
那我当选，我第一天24小时我就要把它解决。解决的方式是什么？他幕僚好几个在不同的媒体访问都讲过了，简单嘛，被占领了就给他了，哦，就是给他，然后对，然后北约你不能进入，哦，简单讲，那当然，哦，泽伦斯基是很不爽，可是哦，他也对外讲了一句很强硬的话，说美国哦不能逼我上谈判桌啊，哦，美国不能逼我，那马斯克怎么回应他？马斯克这个人真幽默，好，就说你已经到了怎么样的地步，但是我们知道哈，普丁对川普的上任是有期待的，好，那这种期待哈，其实现在整个欧洲，好，这些本来提供武器给乌克兰国家，现在都意兴阑珊嘛，大家都很清楚。为什么我们那天看蔡英文去加拿大演讲，还在讲说我们期待乌克兰会胜利？你这个根本不是世界上的主流嘛，然后他说这样就对那个威权主义的扩张就是很有帮助，很有威慑作用。他讲的下面没有反应啊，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全世界普遍的主张都认为川普上任以后，他会要求乌克兰上谈判桌，然后把这个事情早早做个了结。这个在世界上普遍都是这样想。那欧洲这些国家也不想动，因为他们也发现了乌克兰以人为祸嘛。最简单的，乌克兰把北溪1号、2号把它炸了，然后诬赖给俄国人，现在被查出来了，就是你炸的。北溪那个不是俄国的财产呢，那个是大家合作，法国、德国、奥地利、荷兰，大家都出钱盖了这个。我们在支持你那么多弹药，今年让你去跟俄国人打仗，结果你偷偷去炸我们的北溪，你这种人莫名其妙还要栽赃给别人，所以我说现在的局势已经改变了。那这个改变就是川普上任以后，很多东西他会不一样啊。好，接下来看看在抗中这一块是美国不管是川普上任还是现在的拜登都在做的事情。这个新闻是一早大家看到的时候在研究为什么这个时间突然日本的这个品牌叫 Uniqlo 创办人突然表态不用新疆棉，因为所谓的新疆棉有这个民主议题，这个讨论呢已经好久了，那各大品牌早就表态很久，这个时候他才突然跳出来，到底是为什么？他是说这个大陆外交部还特别毛宁回应，希望有关企业能够排除政治压力，做出符合自身利益的商业决策。看起来指明这个就是所谓的政治利益的选边吗？那看看摩洛哥好了，当 APEC 看到习近平他在一天可以会见6个国家的场边会议之后，回程的时候他特别离开巴西之前，到了非洲摩洛哥落地，做什么？他见了国王、王储啦，还有跟这个总理互相的见面礼，宣布说接下来会跟摩洛哥加强更多的连接非洲还有欧洲的战略枢纽，是等于是跨到欧洲去的重要门户了吗？甚至中国的基础设施合作非常重要的一个基地，其中2030年世界杯要在这里开打，所以要帮忙盖高铁啊。这个在启动的链接已经是第2条高速铁路的建设，还有硫酸盐是最大出产国啊，所以摩洛哥跟中国国轩高科签了一份价值64亿美元呢，这样子的谅解备忘录，就要在这附近做大型的电动车电池工厂，也就是说，未来包括中国大陆啊、像欧洲啊、北美啊出口，这里都会变成经济联系人，这还是他们自己内部的官员所表达出来说他们的角色会是如此。还有大太空啊。北斗也将进入摩洛哥吗？下一代的北斗系统计划2027发射的实验卫星也准备要往这里来发展。美国挡不挡得了说宣布要即刻部署 S-400，这个是土耳其要求要购买，长期一直被挡。那现在呢说不挡啦。那双方达成协议，美国呢撤回了这个反对立场 ，S-400准备给土耳其。那土耳其的国防部长说，这套系统可以在12小时之内转入战斗模式。所以现在呢，不管结盟中俄了中土维持的关系，对于中国大陆，如果美国最担心的进入欧洲门户来讲，不管摩洛哥也是一个窗口，塞尔维亚或土耳其都会是重要的可能性跟窗口吗？欧盟担心什么？这都担心啊！欧盟还担心买美国产品到时候接下来要入境到美国的时候，川普会多少关税啊？刚刚宣布的是加拿大跟这个墨西哥啊，
欧洲嘛抓了蛋，对不对？如果一起都来做关税的报复的话，又是什么样的世界？欧洲央行总裁赶快先示弱嘛，先示好啦。他说呢，需要跟美国当选总统人呢进行谈判，而不是报复。建议我们买更多美国产品好了，例如液化天然气、国防装备，来减少直接冲突。不知道川普买不买单？像这样的谈判筹码，像德国钢铁本来呢这个是过去制造豹式坦克制造商非常大的厂商，却连4年亏损撑不住了。现在经爆出来说，在未来6年要裁员40%的人员呢。那么把员工数量从现有的2.7万人要缩减成1.6万人。其实如果关税壁垒或是对中国的欧洲一样，对中国的电动车的各种关税提高，德国都是重大的受害者。所以对中贸易战，川普喊高筹码，要怎么喊呢？美国的智库中国问题学者说，上一次北京克制在第一次川普任期的时候的美中对抗，这次不一样了，这次中国大陆准备好啦，不会坐以待毙，甚至在新的贸易战里面会占据主动权，给美国制造痛苦。看刚刚摩洛哥或其他的土耳其等等的国家所代表可能准备好的这个压力是什么？早上我们看到电视台各家转播，是在看什么？川普怎么会把祖克伯给邀去海湖山庄园2个人见面了？为什么大选期间之前，之前川普是扬言一定要把他打死不可，而且甚至上台之后会把祖克伯关到死。除了说侵害美国人利益，还对他加以恐吓、威胁、抹黑等等的。不过这个恩怨是不是化解了？2个人共进晚餐在海湖庄园，那本来唯一的好朋友嘛，在这个社群、这个数位的世界里，川普去揪了祖克伯，那马斯克嘞？那 Political 的报道说，这个事情底下网友就评论马斯克在海滩进行铁笼格斗赛结果引来马斯克回复给一个笑哭这样的表情，笑哭的表情，是不是不见得是唯一的朋友，在川普的世界里，只要有利益就可以。杨老师先来看看包括了中国大陆的处境跟他的策略战略很灵活，这么多不管非洲或其他国家有他的避险的版图在其中。你倒是讲的这个 Uniqlo 就是大陆叫做优衣库我觉得他这一次的这个等于是负责人突然提到，就是 Uniqlo 不用新疆棉花，有一点在这个时机点上面，我们觉得很突兀，因为这个事情已经超过2年的时间，而且他过去都没有表态。那但是这一次他接受的是 BBC 的访问，我们就知道 BBC 其实是非常态度上很批判中国大陆的，而且过去在新疆的议题上 ，BBC 大概是最主要，蛮多专题大篇幅报道，就是非常大的篇幅不管是正确与否，很多基本上后来被证实并不正确。那我觉得他感受到来自于西方跟欧洲的压力 ，Uniqlo，那也就是说，其他的国家都表态了，其他的这些品饰都表态了。尤其来自于英国的什么 H&M 之类的，那 Uniqlo 也要不要表态？那他的表态方式比较特殊，他说他没有用，然后呢，他也说再讲下去可能跟政治就太政治化。我觉得这重点是在大陆这边的反应也很快，很快的隔2天之后，在29号，中国外交部的这个毛宁就做了回应，他就说，新疆地区的棉花是世界上最好的棉花之一，希望企业能够排除政治压力和不良干扰，独立自主做出符合自身利益的商业决策。所以我觉得大陆现在把这个东西就是界定在这是他自己的商业决策。因为其实这1-2天大陆的已经有一些氛围说这个要拒买或者是说要求对 Uniqlo 跟过去其他的品牌一样，但是现在你面临到中国大陆这样的要开放，然后呢，中美之间，尤其美国这个关税战要来，那你对这样大的一个企业，而且它现在已经超过962家在大陆，它目标甚至要开到2000家以上在大陆，所以这是一个大型的国际企业，所以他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告知你，你自己做判断，但是我们不希望把这个事情太过于政治化，也就回应就是 Uniqlo 的老板说，不要政治化，你不要政治化，没有人会把它政治化。川普的这个贸易战我想基本上其实也就是说，大家都在等
到底他是会先对谁开手？但目前看起来都算是心战喊话的阶段。那看你那个心脏够不够大？那等到他真的上台之后呢，他才会这个一步一步的，我们来看到他的策略是什么。但全球都超烈弹了，因为谁也不知道哪一个会是他先下手，因为对朋友也一样会下毒手。休息一下，马上回来。APEC 参加完之后，我们看到是中国大陆的国家主席习近平飞到摩洛哥去，那么跟王储啦、跟总理见面，就代表了摩洛哥接下来将是他重要的布局的一块。我们大家比较少注意到的啊，也就是摩洛哥的这个国王啊穆罕默德6世的时候，他在2016年的时候他就已经访问过北京了。那他访问之后呢，从此之后，中国大陆跟摩洛哥呢，它就是以一种双赢的形式在进行这种战略伙伴关系的建立。那我们其实仔细看今年7月发生什么事。今年7月，焦作舰其实从穿越红海进入地中海，从地中海到大西洋的时候，其实它就已经靠泊过摩洛哥。那这就是我们看到焦作舰它去靠泊摩洛哥的状况。那大家认为摩洛哥好像没有多少中国人，错。我们看到这个码头上面迎来的都是满满的这个中国人，不论是商人或者是侨民啊。那当然，摩洛哥现在为了2030的世足赛，他现在开始要铺设这个高铁。这个高铁当然不是只有中国大陆有，欧洲也有高铁，日本有新干线。为什么要找中国大陆来做嘞？其实中国大陆它使用的是标准轨啊，也就是一般使用标准轨的。那如果你又可以提供专属路权的话，其实都可以无碍的建立这个高铁。那这个高铁呢，那我们看到其实它在11.5计划只打算做4横4纵，可是现在都已经超过8横8纵了，我们就知道它的一个规模。而且所有的人到中国大陆其实都想要去坐一坐。那我们这边所看到的有靠背的高铁，对，有靠背的高铁。那这个是我们看到挪威的总理他去的时候也直接见证了那个高铁。那我们接下来就是那个之前所看到的李显龙，他在高铁内部呢，其实自拍。我之前去去看这个珠海航展的时候，我也坐了这个高铁。其实它无论是在品质或者是在感受上面，其实都跟我们台湾所谓的我们台湾高铁没有就并驾齐驱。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川普即将回归白宫，即将跟中国展开的所谓贸易关税大战，看起来中国大陆好像准备好了耶。对，因为大陆上次的中美贸易大战是2018嘛，他是有点措手不及。因为先前川普释出很多善意，带他的家人去那边表演中国歌曲嘛，对不对？他突然对说翻脸就翻脸。可是这次中国大陆他有准备，因为川普先前放话，而且他也知道现在已经变成是一个美国的主流，就怎么来对付中国大陆。那他们现在当然他另辟蹊径，习近平到巴西，整个南美洲几乎就收服了，那就一带一路的延伸。那他现在要去非洲，北非，摩洛哥是一个国王的制度它是一个这样的，但是他这个非常健全的一些社会组织，其实是蛮重要的一个地方啊。观众朋友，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首先介绍这一节跟我们去讨论国际以及国内议题大白话的来宾，第一位是资深媒体人董之森，董哥。是，大家好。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老师。浅秋好，大家好。前海军舰长吕礼诗小舰长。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他看看怀疑美国，这个是民进党政府说绝对不可以的事情。人家立法院呐，主荣泰院长这边说不可以怀疑美国，连提都不能提。好，所以呢，立委林楚英说啦，赖清德总统明天将要出访嘛，会过境夏威夷关岛啊。他说有一些人呐，在操作以美论。
啊？难道从南太平洋的友邦过境到美国本土要绕过去吗？啊，当然是顺路的地方去啊。所以这种质疑啊，不知道是地理不好，还是长大以后方向感变差。但其实我在想，这可能是有逻辑不太好吧？因为基本上大家都问的是，为什么前几任总统都可以去访我们的友邦，当然顺道的。相就近的可以到美国本土，为什么他不行？这都不能讲，不能怀疑吗？那么中共对台军演，可能这个是从我们国安单位不具名人士先跟外媒放的消息。哇，马上如果赖总统出访的话，大陆就要军演啦。王定宇跳出来讲话，他说，如果这个军演一展开的时候呢，国防部都已经做好料敌从宽的万全准备，确保赖清德出访的全程安全，国人可以安心。一方面兼了国防部长了哈啊，很想要这个位置嘛。一方面他是在关心赖总统出访全程安全，国人安全，他有担心过吗？而赖总统过境夏威夷，王定宇还建议啊，去探视受训的联兵营，包括有个联兵营他所知道在当地受训啊，能不能去鼓励一下官兵啊？外交部长林佳龙给他的回应是说，这是你的建议，你的看法。看起来王定宇也觉得自己比较适合当外交部长啊。那这些答询在党内都是一些很有微妙的氛围在其中，好吧？不能怀疑美国。那么赖清德低调过境檀香山关岛，是不是触动美中台三方非常敏感的神经？当然，立刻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就发言反对，像他认为这个叫做纵容支持分裂的这个台独分子啊，分裂行径啊，美国这种任何形式他们都反对。但赖清德出访，外媒的形容是大陆可能会有多场军演警告川普吗？那华盛顿邮报说，中国可以以这个方式警告川普新政府哦，这个规模可能会接近国庆演说后的围台行动。跟我们的官员对媒体讲的不一样，外媒讲说那规模可能很小啦，不会有前两次那么大啦。真的吗？最好是。但川普如果接下来2.0上任之后的问题呢，恐怕也还不止于此。最新提名的名单，把他的金主叫做费兰去。让他担任了海军部长，因为这个各种的军事的对峙，如果美中真的打起来，只是如果嘛最有可能海军、空军是还蛮重要的一个机构跟单位。但是他让他的金主费兰没有任何军事背景，他是一个艺术收藏家，那也是他的共和党金主，这样来担任海军部长，大家都在质疑啊。还有海军里呢，解除E2鹰眼中队指挥官的职务，因为失去信心，对他的指挥失去信心。这个理由是什么呢？今年9月下旬的时候，曾经有过这个编队穿越莱特湾的水道的时候，跟辽宁舰互相对峙，这个事件新闻闹得还蛮大的。结果当时的处置是不是说，美军处置不当，失了面子，因此有这样的后续效应？在大陆的部分，我们看到很多的影片在发布舰艇现在部队有多强大，透过画面来看看这段影片，他想要秀的是什么？看到画面上这个是来自于大陆所公布的2门万发炮，还有2套舰空导弹开启的全向防御。那这是居民天下近日公布的画面，要强调说登舰，他甚至公布了所有里头的一些画面来详细披露可以有的攻击跟后援的强大能力。当然是要秀肌肉啊，但相对于美国用了一个没有军事背景的人当军事的海军的部长，大陆的动作也就更可以展现凸显的差异咯。菲律宾最挺美国吗？现在恐怕也产生一些问题。正副总统互相决裂之后，副总统甚至公开喊说不排除可能要去暗杀总统等等，不可思议。所以呢，现在他们的菲律宾的军方脸书页、粉丝页涌入了煽动军变的讯息，只好关闭脸书等等，政局似乎也很不稳定。而大陆呢，最近有个《金融时报》的报道，哇，难道新任的董军国防部才刚刚上任，又要被涉贪查了吗？结果大陆国防部就驳斥了，他正在出席这个东协的国防扩大会议，他认为这样的严厉批评，他认为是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在放消息，纯属捏造跟虚构，而且他们还主动的记者会上宣布说，其实查的是另外一个人，这个是政战第一人的上将苗华，因为他的涉及违法事件，所以被停止调查。那中美的国防部长会议呢，在这样的关系里头有点紧张，因此取消了双方的对谈。国防部发言人吴谦讲得很直白，他讲的是什么？不必假装那么关心嘛。听听这段对话。中方对发展中美两军关系是有原则的，
那就是中方的主权、尊严和核心利益不容侵犯。会晤需要合适氛围，沟通不能没有原则。美方也不必摆出一副希望对话的姿态，自己做过什么损害中方核心利益的事儿，难道自己心里还没有点数吗？主要还是现在都看首期，国防部长的见面未来意义有多大？董哥先来看看我们的立委林楚英他所说的总统要出境去了关岛，夏威夷就已经很厉害了，你们在想什么以美论呢？这个不止美国在依赖，而且我们也在依美啊。这当然这是一个情况。政府大家记得美国在台协会的台北处长孙小雅他才离职，他说有以美论是很正常，这是一个言论自由的一个社会嘛。他台湾会以美是很正常，我们政府一直去赌赌什么？因为每个人都知道我们的总统外交是怎么样，越靠近华府就表示越成功嘛。这大家都知道。过去李登辉到夏威夷的时候，李登辉是非常生气。他跟在台协会理事主席见面的时候，他穿睡衣，我要表达我的抗议。那场大家都很清楚嘛，他认为我被冷落了嘛。那其实会有这种反应，都可以知道我们在美国心中的地位，由这一点来观察。那现在赖清德他当然很想去，为什么？因为国人都很清楚，过去马英九、蔡英文一上任，3个月之内都可以出访，而且都可以过境美国本土。那现在是到等于说是到夏威夷，在等于说在亚洲在东方那过去我们要到阿拉斯加都觉得很不爽了，何况现在是到夏威夷。所以其实民进党政府自己也知道，自己是被冷落到这个地步，你没办法上任3个月就过境美国本土。像蔡英文那时候去巴拿马，大家都印象很深刻嘛。那马英九那时候到很多邦交国都是过境美国本土都没有问题，为什么独赖清德？因为美国对他不放心嘛。那这个时候的不放心其实非常简单，因为美国刚总统选完已经不是民主党在执政，是共和党在执政。那人家谁要去找这个麻烦？没有人要去找这个麻烦，所以就说你既然很想过境美国可以，那你到我们夏威夷吧。所以我们是因为夏威夷来迁就，我们只好去南太平洋这3个小国家，对不对？就是马绍尔、帛琉这些小国家嘛，我们只好这样。那这个就是表示说我总统有出访了可以交代了。那我觉得最那个的最看出人民的疑惑的其实是王定宇。王定宇说：“那我们干脆去夏威夷，顺便去我们那联兵营，我们跟美国合作，在那边训练军队。我们总统去看，表示说我们会有很不一样的成就在那里。这个你更是让人家害怕。为什么？因为这种事情是不能讲的。美国偷偷在帮我们训练军队，不能说的秘密是。那你要带进得去，你们陪同这些立委要去拍照，还把它上脸书吗？不可能嘛。”所以为什么林佳龙很不爽？说这是你说的，这是你自己在讲的，我们哪敢这样做？我们这样的话，以后总统完全没办法出境去过境美国，完全没办法。我们能够去的是哪里？最主要是中南美洲嘛，加勒比海这边嘛。如果被你这样搞的话，以后总统都被人出境了，因为人家对你不信任，你来搞这一套。何况你去过境夏威夷，你只能接受对方的安排。对不对？你安排，你说我要去看我们台湾那些弟兄在那边跟你们在互相在学习在训练的，人家怎么可能让你去？所以这些都是在讲好听的。但是我觉得现在因为美国刚好是政权交接，他很多东西就比较谨慎，他不必要特别去激怒对方。所以你今天看到了你刚刚讲到了奥斯汀，他为什么要放话？因为董金不跟他见面，他们在国际场合，他想说我来见面，然后想说你都卸任了，你有什么好见面的？你没有讲了也不会算话了，这没有代表性了嘛，已经换党了，你不要来蹭我，然后想表示说，我们跟中国大陆国防部长见面，可是他们用这种方法其实是很差劲的，为什么？因为我看了好几篇评论说现在。习近平就是用恐怖在执政，让军方每个人人人自危，怎么样？礼上胡下来就董金又要被整了，又开始要去编这种故事，我觉得完全不需要。
因为接下来我们看到了，即便和这些都没有关系，而是川普会做哪一些事情嘛？川普先做一定是先从乌克兰跟俄罗斯这里先做，他一定是先把这个问题把它处理掉，才有其他的。所以你不要被那些媒体所误导，那些东西不是真的。杨老师，看到您过去也在国安会待过，他现在所提的这些什么内容，包括要出访总统出访可能面对的问题啊，我们的准备让国人安心，您安心吗？台湾出访到中南美，然后呢过境美国的本土，这个几乎某种程度已经变成是一种显现出台美关系，以及展现给大陆、展现给亚洲的国家，美国对于台湾的这个重视、关注还是核心的。那从过去就是蔡英文到赖清德，赖清德当副总统的时候，其实也曾经过境美国过。洛杉矶。那蔡英文呢？那更是在纽约也都曾经待过。去了纽约，回来的时候洛杉矶，这个其实两个人都有。但为什么这一次不行？而这一次，其实赖清德他又是一个总统的身份，他又已经等了快一年的时间。那有人说是因为川普上来了，那川普现在可能他的政策还等待要厘清，所以他不希望现在有一些变动。我觉得这是一个关键原因。但另外一个层面，你看拜登要下去了，他为什么不让赖清德经过美国？他都把这个乌克兰可以使用长程飞弹，给更多的武器，甚至要乌克兰把这个征兵年龄从25岁降到18岁。他就不愿意让川普能够顺心。那在台湾的议题上，为什么他不用呢？两个人其实对中国大陆的态度是某种程度不是太完全的南辕北辙啊。我觉得我的推测，这个是川普他的这个内阁被提名的内阁的团队当中有意见。那这个意见如果不是来自于 Rubio， 就是来自于马斯克。也就是说，在这个时间点，他不希望赖清德，因为大陆这边其实对赖清德是已经认定了，把他贴了标签了，他就是台独。2次的军事演习，难道全世界还看不懂？华盛顿还看不懂？川普还看不懂？拜登还看不懂？当然都懂。但是在这个时间点，如果说还让他去过境美国的话，那其实也就是在中美的议题上要挑起台湾两岸的这个冲突的旗帜。那一方面呢，我说拜登其实是愿意的，他一定愿意留个烂摊子给川普的。可是呢，川普，我觉得马斯克、Rubio 一个是国务卿，一个是就是等于是他的挚友，现在是那个效率部的部长。那我觉得其实有参与到这个建议当中。这个时候不要让赖清德经过美国本土，但如果他要去南太平洋，去夏威夷、关岛，去的时候去夏威夷，然后呢去马绍尔、图瓦鲁、帛琉，回来的时候再经过关岛。那夏威夷也是美国一个州，夏威夷也是美国印太总部的司令部。那当然，我想这个赖清德不至于真的跑去见我们的这些受训的这些兵营那这个等于是应该是不至于。那回来的时候在关岛，关岛现在变成美国的海军陆战队的主要的这个基地啊，所以也有它的意义啦。但是呢，我是觉得这个时候的川普，他当然先是内政，先是经济，因此对中国大陆问题也要先以关税为主，而台湾的问题作为一个棋子化、比肩化，随时等待后面出招，只是不是现在。所以不要认为美国转性。那至于董军的这个事情，我觉得这是个乌龙。但是呢，苗华的事情有人说什么恐怖统治，各位，他上个月还在执行他的职位，那然后呢，他被带走。如果照我们一般台湾的做法的话，他就换一个职位嘛。你看民进党不是这样处理吗？或者是让他这个退休嘛，对不对？升官了不一定，在台湾不一定。所以呢，其实苗华这个处理就表示出他们对于反贪是真的是不管你是什么职位，一旦抓到明确的证据，就把你这个严厉的处置。台监长怎么看在我们国安不具名人士跟外媒所透露的即将发生的这场军演？我个人的研判是，
不会发生。哦，为什么说是不会发生呢？因为啊，如果我们想一想，那个当初在 APEC 的峰会的时候，习近平主席特别卖一个面子给这个拜登，就是他们来那个进行这个非正式的领袖的这个会谈。那在这个会谈的时候呢，其实他们有讨论到实质的议题啊，也就是 AI 不可以管控核武的议题。这在去年的 APEC 也讨论过。那这个真正的意义是什么？大家连照相都不想要等拜登了，可是习近平主席愿意等他，那跟他一起会谈。这个就是卖了拜登一个面子。那拜登现在那个我们大家都认为啊，现在哇，这个从联合利剑 2024A、2024B， 那 2024C 呢？不要忘了，现在台湾的处境是中国大陆跟美国共管的。那觉得会让这个事情，就是因为我们岛内在吵，然后他们就直接这样子发布演习了吗？不会。那另外呢，我们这样看啊，这个林楚英委员啊，他讲说啊，这到底是地理不好还是方向感差啊？我必须这样讲啊，这个真是地理不好，方向感也差啊。为什么我们这样讲啊？从台湾啊，直接到这个马绍尔呢，实际上的距离只有5664公里。可是你为什么你还要特别的绕到夏威夷去，然后再从夏威夷绕到马绍尔？这两个距离加起来到底是多少？是11844公里啊！你整整走了这个马绍尔都可以来回一趟了，结果你还竟然这样子跑去，你跑去是干什么？你不是就是要蹭一下美国吗？那美国也在非常无奈的情况之下，好了，给点面子让你蹭啊。那你去这样的绕，其实根本没有意义。为什么？因为其实这些国家啊，只是那个我们当然有非常多的医疗团、农技团在那里协助这个南太平洋国家，但是啊，我们要想一想，我们对于他们实际上付出了多少？那是不是还有继续呢？那至于说美国海军部的那个状况啊，其实大家有非常多的看法，但是我必须要这样讲啊，国防那个海军部从来不是在管军人的，他是管了怎么样建设海军的。那建设海军现在难道没有质疑的地方？当然有啊，帕帕罗在今年7月的时候，他不是讲说要把台海变成一个地狱景象吗？那但是呢，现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啊？他讲说，哎呀，这个未来如果发生战争的时候，也就是台海会被这个无人艇啊，或者是那个无人机啊所那个充斥，但是实际上呢，他很快的。他最近又发表说，实际上不可能啊，也就是仅靠无人机无法解决太平洋地区的一个军事挑战。意思是什么？他走回头路了。那这个回头路偏偏又被我们看到什么？其实美国它是有海军部，但是它还有所谓的军令部啊。军令部才是真正来管军人，就是来管那个战略战术的部分。他在这里讲什么？也就是其实他们要管控太平洋的冲突。他说，他要做这个复制者计划，那是不是要改了？才5个月，这一个计划才提出5个月，你们就要改，所以你说这一个海军部部长是不是应该要换呢？的确要换。以前有没有曾经发生过没有军方背景的人来从事这个？的确也是有。所以川普做的不是第一个，也不是最后一个。